睡呀！欢迎来到妖怪森林。嘿嘿，喵！小朋友们，来，我要给你们讲一个超级好玩的故事哟。这是关于一群特别又有点吓人的妖怪。想象一下哦，你走在一片茂密的竹林里，突然听到远处传来了怪叫声。哦，那是什么呢？啊哈，喵！那就是我们故事的主角，一群看起来既凶恶又好笑的妖怪。这些妖怪啊，长得真是奇奇怪怪的，他们的身形有点像猴子，但又不完全是。他们有强壮的手臂，还有最好笑的是啊，他们的脸上戴着各式各样的怪异面具。这些妖怪呢，喜欢成群结队的在森林里到处乱跑。他们呢，特别喜欢抢登山客的东西。想一想哦，你正在爬山，然后这些妖怪突然跳出来，哇，抢走你的水壶、眼镜，甚至是你的午餐三明治。但其实啊，他们只是想找点乐子。等他们玩够了，就会把这些东西挂在树上，好像在说：“哦，这里是我们的地盘，别惹我们哦。”嘿，喵！而且啊，有时候其中一只妖怪会变得特别神秘，他的眼睛呢会突然发出红光，开始说人话，好像他突然被什么神秘力量附身了一样。哦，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恐怖啊？但是呢，他一下子就会瘫在地上，像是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一样。所以咯，小朋友们记得哦，如果你在山里遇到这些妖怪啊，不用太害怕，他们只是在找乐子。但最好呢，还是不要自己独自一人在山里走，以免遇到这些爱捣蛋的山骚妖怪哟。哈哈，喵！这就是今天的故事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告诉我，你的恐惧是什么呢？